今天是冬至，然后昨天是买了个羊排，我说今天来烤烧烤，然后阿姨跟舅婆就开始忙活了。这是一个电风扇的盖子，拿来洗了之后，里面加的是那种燃炭。然后这个炉子是从舅婆那个老家搬过来的，因为我们没有烤火炉找不到了。我杨美丽现在在烤香肠，吃的很香的。没有。哎呦，不知道，快燃起来，燃起来，燃起来！哎呦，然后我现在是在打包快递，发完之后我就要加入这个烤烧烤的一个行列了。等我忙完了过来看一下这羊排，现在是这样子的，等下出来不知道什么颜色，好像火太大了，这不是烧烤了，这是火烧了。好家伙，美丽烤了一根香肠都吃完了，就剩这么一点了，好不好吃啊？啊，好吃啊，真的，这旁边烤了外焦里嫩的，特别好吃。火烧的特别好吃。哎，我现在烤羊排了。现在是我来掌这个炉子的啊，你看一直在滴油，这昨天买的羊排，然后美丽刚刚那一根已经吃完了，重新再烤一根，里面加的是那种小炭，燃烧比较快，油一直往下滴，所以这火燃的好猛哦。哇，看这羊排。吃了你半截香肠，你看就要看这个活。你不吃香肠你也得干活，你晚上羊排你吃不吃？拿刀来切一下这旁边，慢慢的都会烤熟的。外面表皮太咸了，哎，失误了。这怎么办？等下怎么吃？外面的烤熟已经吃完了。别放酱油了，别放酱油了，太咸了。来，好吃是很好吃，肉很鲜美，就是昨天腌的肉，咸的很。好香。啊，要不要洗一下？洗一下拿过来，再烤过啊！太咸了，我的妈呀！盐，昨天有点大意了，让我舅婆去用盐腌了一遍，然后刚刚又刷了一层酱油，哎呦妈，咸死人了！现在去拿水洗了一遍，然后美丽啊，现在买2瓶，那个夹子嘞2瓶不够吧？不够啊，今晚上我们就喝点，还有别人喝吧？那你就买点过来嘛。哇哦！哎呦，美丽又去买了一点鸡翅回来，喏，现在排骨烤的焦黄的了，把鸡中翅，还有鸡柳啊，然后今天陪美丽喝一个，美丽好久没喝酒了，喝，我们整一个哦，来烤起来，小烧烤整起来，小日子过起来。放2个小鲜肉啊！我们这边老腊肉挺多的，小鲜肉没有，来，对，干一个，来，哎呀，来的早不如来的巧。好家伙，这烧烤烤着，然后这边哎，看一下我们的羊肉汤锅好了，熬了一下午的羊肉汤锅，来手帮我舀一下，看里面有没有肉啊？有肉。哦，对，哇，羊肚啊，哇塞，这个好，这个安逸。然后嘞，今天是舅婆他们一家人，还有我嫂子、我哥哥。哎，哥哥，好吃不？一块羊排，现在就剩下这些了，然后烤的是外焦里嫩的，然后完全是烤出来了，然后现在继续烤烧烤，这个风扇叶还是挺有用场的。羊排吃完了，还有几个鸡胗，然后我们是围着这个火炉，人多热闹，看，哎呀，真热闹，好吃吧，美丽？新鲜的很烤。现在已经吃完饭了，晕乎乎的躺回床上，满身的一个烧烤味。今天呢是冬至，冬至的含义代表着寒冷冬天的来临，它也是24节气中最重要的一个节气，也是中国民间传统的祭祖节日。
那么冬至之后嘞，就代表着咱们的昼日时间会加长了。我之前就说每天的时间都不够用，天黑的太快了。那么今天过后，天黑的话就会晚一点了，那白天的时长就会多一点了，我的时间也会充足一点了。还有就是在南方的话有祭祖跟宴席的习惯，在北方的话有吃饺子的习俗，但是我们这边的话也有吃饺子、吃羊肉汤锅的那个习惯哈。不知道在你们那边，你们冬至吃什么，有什么样的风俗习惯嘞？好啦，今天又是忙碌的一天，打包发快递啊，忙里忙外的，现在要准备休息了。回来这段时间，大家也看见了我日渐的圆润了不少。想快点出发了，想马上就是把手里的香肠腊肉处理完之后，就自驾游去三亚了。三亚等着我来减肥了，学习冲浪，学习潜水，学习好好的管理身材了。